我要染发。你先把头发留长吧，你现在只能染眉毛。OK， 说着玩的啊，这个主要是出事了，出大事了。Wilson 染发了，对吧？一开始听出他要提这么一个要求的时候，心态怎么样？崩了吗？真的崩了？说真的吗？没有夸张吗？没有夸张，崩了。没有夸张啊？为什么？对，崩在哪？怎么崩？就会觉得说，就是那种条件反射型的，我爸的那种思维又在我孩子，对，开始说怎么这么小就这么要好看，染发这么小就要开始染了，这个染发剂很伤头发呀，这个染发又很贵呀，艰苦朴素的作风去哪里了？就这些我爸的视角的设问就突然之间起来了。这样还怎么好好读书啊？对，未来就要长歪啦啊！对，就是这一系列出来，但是我把它压制住了。然后我就你怎么压制住的？你既然要崩了，怎么又能够压住呢？就我觉得我不是现在要有 self awareness 嘛，所以我就问自己说，那这些问题的答案是什么？我先把自己回答一下之后，再来跟他去讲。所以对 Wilson 来说的话，我好像就是跟他讲说，你先问学校里面可不可以染发，我让他先去了解清楚规则嘛，然后我让他去问清楚规则的时间，我就自己想明白这些。他还真去问了，对不对？对，他们学校老师说，要染可以的，但是唯一的条件是你染的颜色必须是 natural color， 就是人类能长出来的头发的颜色啊，你不能去染一个粉红色、绿色什么白色应该是可以吧，是吧？对，你不能太奇怪，他还真去问了。但这个过程中，我觉得我个人也是要比较感谢 Wilson。第一呢，他提意见不是那种雷霆暴雨式的，一定要不达目的不甘休的，他是尝试的。他是笑嘻嘻，他分了几次，对吧？对，他是慢慢融化你。哇，这家伙有时候有点做销售的天才。一个是算钱特别精，收钱特别快。第二个呢，是他懂得做大客户的时候，下大单的时候要慢慢来模拟。一开始不经意的提出，哎，老爸，我想染个发。然后看我们俩前几次都是没有出声，没有反应，他就慢慢退下。哎，你为什么没有马上答应他？我就是要 think about it。你是为了？我也当然有一点 cultural shock 了，因为本人从来没有染发的机会，头发就没有了。我想这也太不公平了吧？主要呢是确实我没有想过他会提这样的要求，然后在他这样的年纪嘛，当然我也跟你一样，我类似要回归到理性的这个线索是什么，就到底如何评价他这个事情合理不合理嘛？但我马上想到，他们学校就是有人染发的，所以对学校来说应该不觉得不合理。那么学校也不觉得不合理，我们也不是负担不起。那么这个事情本身就不应该是一个 red flag， 或者说它是在某个红线之下完全不能去做的事情，那不会这样的。所以呢，我只是用时间看看他自己的想法坚不坚决，对吧？我有点类似的想法，就是看一看我们第一次那种不冷不热的那种态度之后，他是真的要染，他想就是有志者事竟成的这种励志，还是只是一时兴起嘛？后来时间验证，我发现不对了，这家伙确实是每隔2个礼拜就问一句：“我想染头发，可以吗？”对，我觉得是要很 seriously 要 think about it。对，我还是要再强调一下，这个很感谢他。为什么？因为小孩到了一定的年龄，他慢慢青春期要成熟了。如果他以一种雷霆暴雨的方法来跟你谈的话，你们只有一个结果，就容易谈崩。要么就是你受委屈，你先退下，大家才能好好聊。不然一旦有一个人吵起来的话，我们的关系很难再维持得好，很难在和平的情况下达成一个共识。所以我觉得还是很感谢他。OK， 那么接下来讲，同时呢，你刚刚不又说你会觉得它是一种对美的追求？哎，对啊，怎样讲？因为我小时候头发不是我自己的，头发是爹妈的。对，头发不是生在自己头上的吗？我没有任何的权利去支配它，一直到我大学都是这个样子啊。就是他们要决定我留什么样子的发型，然后多长时间去剪一次，然后剪成什么样的发型。比如说我小时候我从来没有留过长头发嘛，你想留吗？我当然想留啊，很羡慕人家小女孩可以头发扎起来啊。女孩不都会留一些长头发，还扎个马尾辫很漂亮吗？没有什么都啊，没有这种事情的。我爸我妈第一个早上很忙，他们没有时间给我扎头发。第二个，他们觉得说女孩子头发长了的话，就会想要去打扮。他们说觉得对小孩读书不好，所以我从小开始，他们都是把我拎到理发店里面去剪一个很短的游泳头。
游泳头对哦，对，就这个样，就是不要断绝你一切想要在头发上面花时间打扮的念想。其实这是剥夺了我对美的这个就是从小的这种意识就没有嘛。包括我穿衣服也是不给你机会打扮。我还记得我大学时候，我妈她长期带我去那种很便宜的我们社区里面理发店嘛，5块钱人民币理一次，一直到我大2的时候，然后她永远对那个理发师就一个要求，头发削的短一点。就是那一次削出来的头发真是巨难看，我觉得看了我自己都想自杀，你知道吗？就自抠双眼那种，明明很难看的一个发型，我都不敢出门。但是我妈会说蛮好看的嘛，我觉得蛮好看的嘛。其实那个时候我才发现，说我跟我妈的这个审美啊是有一个巨大的鸿沟的。她认为好看就是你不要花任何心思去打扮，这个叫好看。但是对我来说的话，我已经大学2年级了，我竟然没有办法去挣脱，说我自己要剪什么样的发型我都不知道，我对什么样的发型适合我我都不知道。我那个头发剪完之后，我有2个月就是能不出去就不出去，因为我第一次回到寝室去，我同学看到我都开始笑了，你知道吗？我有意识到了说这是真的很难看的一个发型。OK， 所以你看啊，身体发肤受之父母，在你们家不单单所有权是父母的，这个头发怎么做，这个管理权也属于父母。是啊，我觉得这里面更有可能的是，就是他没有把他自己带入到你的身上，同时呢，没有带入到一个青年、一个少年时候的你。想想看，每个人小的时候应该还都是蛮在意自己头发的，因为他很大程度上会改变人的容貌和扮相嘛。我妈很在意的，我妈以前每个礼拜都要去发廊去做头发的。所以说嘛，他没有说用自己想象成他是你又是青少年的时候，他觉得当然我也可以说，哎，这头发蛮好看的，因为这样说是很简单的嘛，这样来一说你就不会瞎说了。他从这个角度来告诉你蛮好看的，并没有感同身受的说，如果是我还真的会觉得好看吗？对吧？我想知道，我小的时候也是我爸给我剪，然后我就觉得很难看，我到现在还记得有一张照片，还有那个时候的那种尴尬，想让自己赶快钻到地底下的这种情形。所以你想想看，小孩子追求美，那他完全走到另外一面，他要去追求更好的东西嘛，有何不可，是吧？对啊，这是我们后面的我们的转变，对吧？所以我觉得就是他有一个，他现在12岁了，他有这个意识，他想要染头发，包括他想留长头发。我既然连长头发都给他选择去留，我们当时顶住很多压力，对吧？所谓的压力，我们自己给自己加戏的压力，对吧？我觉得就是说，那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就让他去尝试一下。所以就是第一个是我想通了，说一个是对美的追求，他有这个萌芽挺好的，他只有经历过去看到了，然后自己去尝试过了什么是美的，然后才能够明白说他想要的美，他的头发上的美，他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追求美不是一种羞耻，我不能够让他有这种感觉。这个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就是我想到了是您的基因嘛，我想这个不要他到时候也是到了30岁开始脱发，到时候没有机会折腾头发多可惜啊。所以他应该现在还有头发的时候给他折腾一下，而且他的发质又这么好，这么说我竟无言以对。染出来一定是挺漂亮的，对不对？我们让他等一段时间，还有个原因，就是你还记得我们在看父母效能训练这个 PET 的过程中说，谁的需求没有得到满足，就是谁的问题。一般我们发火都是我们的问题，说我们感到需求没有被满足，难得一次，我想，这不是你的问题吗？那我们就等一等，等到后来我们也是好好沟通了，他也讲出了他的要求是什么，然后大概花多少钱，最重要的。对我跟他说了嘛，我们提的要求，对不对？对，然后就说在马来西亚至少有一点好的，我至少不用担心这种染发剂。我相信，可能大家又会说我马吹了，我是不会担心说这种是有什么劣质问题。我觉得大家做生意都是秉着良心的，所以关于这个染发剂，这个是不是用了不好的这个染发剂，这个顾虑直接就没有。在中国这是一个成立的顾虑吗？我从来没有染过发哦。真的是因为我以前去我妈的那种社区理发店染发，我有看过他们那些染发产品，35产品就不知道什么厂家，这个样子都没有。然后至少好一点的理发呢？好一点的理发店有啊，但是我后来报复性的工作之后，不是开始染头发、烫头发这种就很多嘛，我都是给自己用最好的，然后那个是 OK 的，是吧？那个是有品牌的，所以我看到这次他们给那个Wilson 染的也是有牌子的，是有品牌的。价格怎样可以说？价格比上海当然是便宜多了，便宜多了是吧？便宜多了。 OK。 对。
好，然后当然价格便宜多了，我也是我想明白了，我觉得染头发对我来说的话，并不是它的一个刚需，不像他剪头发，我觉得这部分是我作为父母我应该给他支付的。我告诉他，染头发这个东西是你应该来承担的，所以我跟他商量了一个 deal， 我说你用你自己的钱去染，你同意吗？我同意，他也同意，他也同意了，哎，那就好了吗？非常好，对吧？对啊，对啊，我们因为每个月啊给他也不多，大概就100马币吧。作为零用钱 pocket money， 他小子是有经济消费能力的，他应该明白说这一些是属于就是父母给他抚养的这些必需品之外的这些需求，他可以有能力自己去攒钱承担。因为他一算不够，你看啊，我再讲一下他的销售天分吧。他说我可以分期吗？对，他分期，你看我就不如他，我早就 advance。我早就让我跟他说分期可以，你要付利息啊！你看我到现在手续费都没付，他今天现在才想起来啊，我应该也用这个东西来锻炼他的一下数学和金融的常识。哎呀，这个我失算了，下回他要分期，我肯定就跟他算利息。OK， 那他这样之后，结果染下来，当天我们都耐心的去等他，他也染好了。你观察他染的过程中和染完之后怎样的？我觉得他染的过程的当中，有些小紧张的，他出门前太紧张，他话也不敢说，就是那种很怂的样子，就是感觉任人摆布的那种包子样，我觉得挺好的。他应该去感受一下，因为我第一次去正儿八经工作之后去了染发店，理发店去染头发也是这个样子的。我觉得他还是不明白自己想要什么。那么这个过程当中有一个好的理发师能够引导他，然后给他选色，这个就比较重要。但这个过程不是我能够帮助到的呀，是他需要去建立，包括他需要在失败当中去明白说哪个发型师懂我，然后我是适合什么样的发型师，我去跟他沟通。所以就这个过程我没有去插手，我让他去感受他自己的紧张忐忑，相信下一次之后他一定会更加老练。但这次挺好的，我们的发型师挺了解他的，他选什么，然后也没有这个，我们也没有干预，对，是吧？他让我们看了一下，我们就随便他，是吧？但我呢是还是有点小担心的，所以在他决定染之前的几天，我也跟他打过招呼，我说你不要去染那种纯粹金黄的，显得很淡，人显得很 weak， 没有什么力量的感觉。我倒无所谓。他其实我是随便他了，那他是 take 了这个 advice。所以他说我就要染和妈妈以前那样稍微深一点，以我的那个以前的发色。哎，那你看一个人的决定往往跟他的见识也有关系嘛。就好可惜啊，他见到这样一个妈妈，这妈妈就一天到晚就是染那一个颜色，没想到，哎呦我的妈呀！先试一下嘛。OK， 他染完之后，他怎样？开心吗？我觉得他挺开心的，我觉得他更加自信。而且你要知道，我发现他染完之后，对我们的态度更好了，你知道吗？至少就是那种感觉，就是什么都是非常随和的，然后非常配合你的。可能他感觉我们答应了他的这个他的这个要求，然后他也应该满足我们的这个心理学，就是什么情绪价值。对，我觉得染完之后，包括到现在已经1个多礼拜了，他对我们还是挺好的，非常好。我的妈呀！OK， 所以这也变成了一个由开始的 shock 变成了大家好好去处理，最后关系还得到一些升华的这样的一个事件，对吧？是。那我再 challenge 你啊，有什么事情，比如他提出来，你觉得那是肯定不能答应，坚决不能答应，怎么都不能答应的，会是什么呢？抽烟啊 ，OK， 抽那个毒品。那肯定这首先是违法了嘛，对吧？对啊，还有什么吗？还有可能就是要花非常昂贵的钱去买一些奢侈品。这个不行。对，我觉得这也不行，这不是他能负担的。那我作为资助人，我觉得不答应，对不对？那比如说他早恋了行吗？他告诉你妈我谈恋爱了，这不是很正常吗？我也是早恋的实践者、先锋者、受益者。我咋不知道？这个你不也是吗？没有，我们两个不是初恋就结婚了吗？初恋我们不算早恋，我说他就是12岁嘛，我们就具体一点。那我比他还早呢。我10岁的时候就发现班里有个男同学很好看。不是说发现，这很正常，人都有启蒙嘛。而是他如果跟你说，妈妈，我跟那个女孩子想要谈恋爱了，就是这么具体，就在发生在今天他回来，怎么样？那也是他的选择嘛。那我肯定会，请你给他去上好生理卫生课。当然，那个生理卫生课你很早就已经对啊，我们在他刚念小学就
就已经上了，这是比很多家长很厉害的地方哦，他什么都懂。但我觉得就是我可能会告诉他，就是如果你在这个年纪上，那个你喜欢的女孩子也愿意跟你恋爱的话，我可能会给他一些建议吧。就是女孩子的话，你需要去珍惜她，你要保护她，在哪些方面你要关注到她，还有就是你们两个交往是可能会遇到什么样子的这个后果，你有没有想过到时候碰到了以后会怎么处理？我可能会跟他去认真谈一次吧，但是我会告诉他说，就是这样子对异性的一个这个年龄的这样一个很强烈的感觉，妈妈也经历过，然后这不是洪水猛兽，这是一个正常人必经之路嘛。我会这样去安慰他。OK， 非常好。还有最后我想说的就是，我觉得人类对于这个美的追求是他的权利，而且是一种本能。我希望他能够注重自己的仪表。我觉得，而且我以前自从我工作之后，我开始在头发上花钱之后，我发现跟我谈得来的人都很注意自己的发型，你知道吗？所以我总是觉得说，把自己头发能够打理得很好的人是值得去交往的。是，我觉得小时候管得太严哦。以前我们举过这个例子，并不是太好。发生在你家的案例来说，你看小时候你妈你怎么穿什么衣服啊，你用什么样的发型啊，没苦硬要吃都要管，这导致你一旦上班有了经济能力，他们无法管的时候，我就发现就像你讲，你会有一种报复性的这个消费，对吧？对，你什么都想来一下，什么化妆品都要试一下，这个来得太晚就会太猛烈。不如让他自然一点，慢慢 gradually 的去接受、了解、习惯、适应，然后有自己的这一套审美标准。对，你挺好吗？是的，这是自己建立审美标准的过程，可能也是一个建立自己 inner peace 的一个过程。他能够明白什么适合我，什么是我不想要的，什么会伤害到我。就像我以前那个时候最夸张的一次是，同一天染头发加上烫头发，那个其实是很伤头发的。是。对，但是我就是想试嘛，你就迫不及待你想试。我觉得这种真的是有点无知的尝试。如果我以前没有受到压制的话，也许我会更理智一点。但是我觉得孩子就让他12岁开始有这个意识，千万不要像我想要染时已经为时已晚，对吧？我现在只能去纹身了啊！我打算搞一个 tattoo， 我就在鸡翅跟鸡腿之间，不知道tattoo什么好。来个鸡胸肉吧。OK， 朋友们，拜拜，拜拜。